这是一个神奇的美食世界，你永远不用担心会被饿死。在这里有面条形成的无垠沙漠，还有可以不断留下巧克力的森林。对于喜欢吃的人来说，这里简直就是天堂。本来这个世界物产丰富，但是由于战争导致人间界完全被毁灭，于是四大天王进入到了异常危险的美食界去探险。他们乘坐巨大的章鱼西瓜前往险地。就在他们踏上这片土地第一步时，危险发生了。突然，章鱼西瓜一脚踏空，正在急速的下坠，如果任其掉落，绝对会被活活摔死。此时，在章鱼的身体中飞出了萨尼的女王蛇，它超长的身子在危机中发挥了作用，以急速飞到大地顶端以后，女王蛇死死地咬住了边缘，而以它的身体作为绳索，最终章鱼西瓜彻底停了下来。但没等萨尼高兴2秒钟，大蛇突然感觉到一股可怕气息，只见一道电光闪过，大蛇的背部被活活地咬去了一块肉。萨尼大吃一惊，发现有一群速度超快的奇怪鱼类，竟然是195级的鱼雷，香肠，而且数量非常的多。此时女王蛇正不停地被鱼群撕咬着，大蛇正承受着巨大的痛苦。即使这样，为了大家的安全，它依然没有松口。可它的身体已经千疮百孔，随时都会断掉。就在这时，一道黑影闪过，直接击中飞鱼，正是可可的宠物老司机。他快速的旋转自己的身体，增加了攻击力。那些小鱼全部被一穿而过。突然，一只巨手也抓住了飞鱼，居然是另外一种怪兽。这种单臂翼龙只是在单纯的捕猎而已，并不是来帮助阿鲁他们的。显然，它比那些飞鱼更加的难缠。这些怪兽随便放一只在人间界，都是远超四兽那种恐怖的存在。此时，章鱼西瓜依然吊在半空之中，在这里浓雾已经将它们全部包围。突然，在浓雾中显化出一个巨大的漂浮着的人头，就这样盯着他们。此时，众人感觉到了一股可怕的气息，而可可和阿鲁这时身体已经被莫名的雾气包围。下一秒，他们的身体离地而起，被那巨头给拉着过去。泽布拉瞬间发动了他的声波导弹，而此时他们才看清楚，空中有着非常多的大头，每一张都有着不同的表情。萨尼的头发也是不断的飞舞，想要把2人带回来，但是那浓雾的速度显然更快，瞬间就离开了萨尼发网的范围。就在狼王想要去救下阿鲁时，被他给喝止住了，反而看上去还非常的淡定。之后，泽布拉和萨尼也停止了救援，他们的行为让小松很不能理解。其实这是一种自保的行为，如果他们所有人都跟着进入，很有可能全军覆没，这样他们还怎么去救更多的人呢？而且他们对阿鲁和可可的实力有着绝对的自信。最关键的是，萨尼已经在他们身上留下了记号，可以跟踪着他们的位置。与此同时，阿鲁和可可2人完全陷入到了浓雾中，在这里伸手不见五指，他们2人失去了方向。突然，阿鲁像闻到一股非常美味的气味，于是他们立即朝着那香味冲了过去。当他们前进了20米之后，奇妙的事情出现了，一座小镇显化在他们的面前，这里充满了美食的味道，每一间房子中都是香气弥漫。但为什么在雾中会出现这样的小镇呢？此时2人意识到事情不简单，变得非常的警觉。突然，他们看到了远处的一道人影，正是阿鲁之前在荆棘之海看到的那一只青蛙。据他说，这是真实之物，在此地出现的东西非真非假，只有相信者才可以享用这里的美食。看着摆在桌面上众多的美味食材，阿鲁已经经不住诱惑了。青蛙表示，如果想吃的话，他可以请客。笨蛋阿鲁直接选择了相信，于是丝毫没有顾忌的狂吃了起来。但这一切都是阿鲁伪装出来的样子。突然，他的眼神一变，因为那只青蛙身上的味道和海上的那一只并不相同。被阿鲁识破后，那只青蛙变成了可怕的样子，它的全身正迅速的干瘪，化成了魔鬼。接下来他们将如何破局呢？